气球。不吹不吹，气球会爆炸的。不吹了不吹了，来吃个棒棒糖。不吃不吃，糖吃多了牙会痛的。不吃了不吃了，吃个雪糕总可以了吧。雪糕太凉了，吃了会肚子痛的。喝水，我喝水，喝水都行了吧。喝水可以，你喝吧。姐姐，你的床睡得舒服吗？干嘛？哦，我就是问问，我还以为你要给我买新的呢。你可以让妈妈再给你买个新的呀。哎，也对，不舒服。那你的枕头舒服吗？也不舒服。那你快让妈妈给你买去呀。哈哈，对呀，让妈妈给我买新的去。我把这个送给朵朵去，把床和枕头一起推走。妈妈，我想换个床，想换个枕头。床和枕头没买多久，不能换。妈妈，不能换。那好吧。呀，我的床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我挽着它哪儿睡？叔叔，我要一个龙骑小队的气球。好的，给你一个麦奇。叔叔，我要小猪佩奇的气球。没有小猪佩奇，给你一个小猪乔治吧。小朋友，你要什么呀？叔叔，我没有钱呀。没关系，你给叔叔唱首歌，叔叔送你一个。姐姐，你的床睡得舒服吗？干嘛？哦，我就是问问，我还以为你要给我买新的呢。你可以让妈妈再给你买个新的呀。哎，也对，不舒服。那你的枕头舒服吗？也不舒服。那你快让妈妈给你买去呀。哈哈，对呀，让妈妈给我买新的去。我把这个送给朵朵去，把床和枕头一起推走。妈妈，我想换个床，想换个枕头。床和枕头没买多久，不能换。妈妈，不能换。那好吧。呀，我的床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我挽着它哪儿睡？救命啊！消防员，快救救我的孩子。我抱着孩子，你跟着我，我们一起走。我腿受伤了，动不了了。你带着孩子们先走，不用管我。那我带孩子们先走，你等着我，我马上回来带你出去。你一定要坚持住啊。妈妈，孩子们等着妈妈。奶奶，家里是什么味道啊？好臭啊。对呀，什么东西坏了呀？这么臭。哎呀，是爸爸的臭脚丫子。爸爸你脚好臭，我闻到都想吐。宝贝对不起，我忘记洗脚了。甜甜走快一点，我还要去你隔壁家老奶奶打麻将呢。快点了，跟上我呀。洋洋，洋洋，洋洋，你在哪？奶奶，你去哪了？杀死奶奶了。你的孙子被人贩子抓走了，还好我及时发现了，把他救下来。真是谢谢你了，警察同志。妈妈，这是什么车？这是洒水车，还有音乐呢。妈妈，这又是什么车？这是喷雾车。妈妈，我知道，这个是大吊车。这个蓝色的是搅拌车。妈妈，这是什么车呢？这个是压路车。哦，原来是压马路用的车。对了，叮咚，谁呀？爷爷，我是乔治。哎呦，乔治来了，爸爸妈妈姐姐怎么没来呀？哼，妈妈把我赶出来了。哎呦，大孙子啊，咋的了？快跟爷爷说说。哼，我把姐姐作业撕了，把妈妈的口红弄折了，我还把爸爸的眼镜也弄坏了。然后妈妈说不要你了，你出去吧。然后我没有地方待了，我只能上爷爷家来。哎呀，你这么能惹事儿啊。哎呀，对了，我锅里还炖着菜呢啊，我得先进屋了。哎，爷爷开门呐。爷爷，你咋还把门锁上了？爷爷也不能收留我，以后我再也不惹事儿了，还是回家跟妈妈求求情，别撵我走了。姐姐，那里有只蝴蝶，在哪儿呢？你骗人，下来吧你。弟弟怎么哭了呀？姐姐推我。你肯定又抢姐姐的玩具了，该推你。车子的轮子转呀转，哦，
宝贝，你在这等一下，妈妈去拿快递。知道了。哎，哎呀，我的孩子！妈妈，对不起，车坏了。傻孩子，你有没有受伤呀？没有。多危险呀，下次不可以动车喽。走开，谁让你吃了？要吃找你亲妈去。哼。妈妈，你怎么能这样子？姐姐的妈妈没在身边已经很可怜了。哼，不理你了。姐姐，给你吃。我不吃，等下阿姨又不高兴。姐姐，你快吃吧，这是妈妈让我来给你的。我出去买包烟，你们两个不许喝我的奶茶。姐姐，爸爸走了，我们两个快尝一下。我喝一口。我也喝一口。我再喝一口。我也再喝一口。不好，奶茶被我们喝光了。姐姐，我有办法。你们有没有偷喝我的奶茶？没有呀。啊，怎么是可乐了呀？在小小的花园里面。着火了，着火了，着火了。同学们不要慌乱。快用湿毛巾捂好口鼻。不要拥挤，排好队。消防员同志，快来灭火呀。大家放心吧，火已经扑灭了。耶，太棒了。爸爸，你帮我打开吗？我不能帮你打开，妈妈会打我的。没事呀，有我在呢，我保护你呀。那你要记得保护我哟。嗯，好的。宝贝，你又在吃糖了，是谁帮你打开的？是爸打开的。谁让你又给他吃糖的？宝贝，你不是说要保护我吗？爸爸，我想吃冰激凌。好的，小鬼，爸爸给你买去，快吃吧。哦，爸爸，你转过去。哎呦，不想让爸爸看你吃冰激凌。好，爸爸转过去，拿着送给小朋友去。小奥特曼，这个冰激凌送给你吃。谢谢你，小鬼。爸爸吃完了。哎呀，这么快呀，我还想吃啊。那还想吃？好好好，我再给你买一个去。快吃吧。爸爸你转过去。好，爸爸转过来，再送给小朋友去。乔治把冰激凌送给你，谢谢你小鬼。这孩子吃没吃完呀？哎，孩子哪儿去了？哎，爸爸你怎么转过来了？你上哪儿去了？冰激凌呢？我送给我的好朋友了。送给小朋友了？送给小朋友你跟爸爸直说呀。你都送给谁？爸爸去给你买。哦，太好了。小狗，你吃的是什么呀？我吃的是骨头呀，可好吃了，你要吃点吗？不要，我不爱吃骨头。小猫，你吃的是什么呀？我吃的是鱼呀，我最喜欢吃鱼了，你要吃吗？我不要吃，我不爱吃鱼。小羊，你吃的是什么呀？我吃的当然是青草了。他们都要给我吃，你怎么不给我吃呀？怎么不分享呀？我还没吃饱呢，我才不要分享呢。我就吃，我就吃。小羊，你怎么哭了？他抢我青草啊。别哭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抢你的青草了。宝贝叫爸爸。宝贝叫爸爸。哎。没完了你啊。你才没完了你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？动物园里有什么？动物园里有孔雀。动物园里还有什么？